笑不活了。有位网友发了一只猫打呼噜的视频。接着又有网友说，我家蓝猫打呼噜的声音更难听。紧接着又有男网友说，我这只猫还能一边打呼噜一边接收信号。随后又有女网友说，打呼噜我还能接受，你再来看看我这只银渐层睡觉还流口水呢。这睡觉居然流口水，你看，你好恶心。接着又有网友说，猫的口水真的很臭，现在我家猫流的口水像鼻涕一样。哎呦我的妈！紧接着又有网友说，巧了，我家猫的枕头也被口水弄湿了。随后又有男网友说，还真像我女儿一样，睡觉也会流口水。你们再来看看我这只猫睡得有多死。你怎么睡得这么死啊？醒醒！接着又有女网友说，睁着眼睛睡觉更吓人，这只猫看起来像真的死了一样。